全球股市骨牌效应明显，先是美国股市接连暴泻再暴泻，熔断再熔断，继而拖累全球各国股市跟风应声急挫，一时间全球投资气氛弥漫一片恐慌情绪。连见惯风浪的股神巴菲特亦坦言，这是自己花了89年才经历到的市场恐慌。因应股市暴挫，美国联储局继上次突发式减息 0.5 厘后，再向短期融资市场注资 1.5 万亿美元。其余各国亦全力放水救市，相信可以对整体经济有一定刺激作用。执笔之时，港股似率先略有起色，但实际成效如何仍需时间验证。在今次中，香港算是相对稳定，未见大规模爆发的情况，主要由于香港人曾经历沙士之痛，防疫意识及比其他国家较为优胜。但尽管本港楼市基调再好，在这情形下亦难以独善其身。短期而言，在恐慌情绪弥漫之下，买家入市心态难免趋于审慎，暂时观望属情理之内。相信整体二手交投难以呈现突破，但随着最近楼价持续下调，再加上全球放水造就低息大环境，只要叫价吸引，配合疫情随时间慢慢消退，届时买家亦会陆续重投二手市场。近期有二手减价盘被买家吸纳，减价盘按周减少，令由本行统计的美联信心指数回升，指数最新报48.3点，较前一周的45.9点升约5.2%。但预期随着笋盘被市场消化，减价盘将进一步减少。若情况持续，预示楼价或趋向平稳。值得留意的是，由于二手笋盘量下降，近期发展商重新加快推盘步伐，再加上市场观望疫情发展，二手成交难免受压。至于联储局突击式减息及放水消息，以及疫情对楼市的影响，将慢慢在美联信心指数中反映出来。一手市场方面，在逆市下，仍有不少新盘密密部署加快推盘步伐，如有天水围区大型新盘亦计划在今月内开售。笔者认为，楼市在过往约一个多月的观望期内已累积一定购买力，息口持续低企或会令供平过租的情况慢慢增加，吸引一批租楼人士加快上车置业。虽则疫情不会在一时三刻内过去，唯疫情始终仅属短暂影响，只要全球疫情开始缓和，市场不安情绪消退，将会爆发对一手以及二手的置业刚性需求。